创意理财尽在运通。欢迎收看股市将军。昨天有没有在相对关键性的位置？我先把今天这个涨92点，我先把它遮起来。你有空可以去看昨天的袋子，你有空可以去看我昨天在本节目时段，我说什么？我说这一段你不要忘记了哈，这一段你不要忘记过去的伤痛。那我也在这个位置相对的低档，我说低档也出了量，那你不需要太悲观。可是当回到9400点的时候，我有告知各位说，不要忘记过去的伤痛，不要忘记，不要忘记。可是当拉回的时候，当拉回，全市场，我放大给你看，全市场放空的放空，然后一堆老师在恐吓各位，哦，说什么什么什么台，这个台湾跟这个。哦，大陆可能又要发生什么样的一个变数？那你今天看到92点，你有什么感觉？还是在昨天没有涨之前，你有空去看我昨天节目上，我是比这个动作，我有没有这样比？你可以去看我昨天的袋子哈，我如果没有比，我随便你哈。我说其实已经相对的位置，那你就不用太紧张，不用太害怕。所以今天大盘涨92点，那也不代表涨92点，你一定会赚钱啊，是不是这样子？那我今天还是要邀请各位，你要改变什么？改变你的思维，改变你的做法，改变你2016的习惯，改变你2016为什么没有赚到钱？你是不是每天在忙什么？忙找新的股票，找新的标的，每天都在找新的标股，每天都在当冲，你觉得赚得到钱吗？你觉得呢？你是高手吗？你如果是高手，你可以这么做啊。那如果你每天做当冲，你都有赚得到钱，那你就继续做啊。但是如果你发现你没有赚到钱，那你来找我，我们按部就班，一档一档的赚，一档一档的赚。在你看到不要看了，1365到1666，那我有没有跟你讲？第一段先赚，赚完再赚第二段。当第二段拉回的时候，在跌停板14.2块，你都还有机会买在隔天14.4块。当拉上来涨停板，记得要先出一趟，这个叫涨停板，你要记得要先出一趟，做完第一趟，再做第二趟，完胜。那请问第三趟我进场了没？第三趟我进场了没？你不要猜了，你来问我比较快。那我是不是也告诉各位说，如果你要快，你来找我，我帮你。我说我们买业绩、买基本面最好的股票，我买成长性、爆发性最强的，营收已经创143个月新高，在我的什么口袋名单？所有上市柜里面排行榜的前10名，我把它列出来，但我只挑了这一档。上个礼拜我挑这一档，上个礼拜三我帮我的单股会员朋友们挑这一档，你应该知道，143个月新高。那后来我也公开了，我说它叫建准，扣讯在这边。过去之绩效不代表未来之绩效，我也不是拿过去的扣讯去引诱各位，不是，而是强调实际上公开的操作。单股会员朋友正在收看，可以核对一下我们的持股状态。3分钟下课。我今天要问你，结束了吗？你有没有发现投信？我这天买，我这边买完休息一天，投信开始代码，3天大买了4000张。买了一天，买了两天，买了第三天，买了4000张，买了4000张。请问各位，以现阶段的台北股市300亿到400亿，他要卖给谁啊？
投信要卖给谁啊？你懂吗？你懂，你当然会赚钱啊。那我是不是有跟你讲说，那你可以来找于老师，我帮你准备好两档股票，我想尽办法，在过年之前，下个月就要过年了，不要认为来不及，不要每天在危言耸听，在听一些负面的，你听那些不烦不腻吗？每天就黑天鹅，然后恐吓各位啊，这个台股怎么了？然后两岸可能又要有一些什么，又要有一些摩擦，航空母舰来了，战机来了，又飞上来了。你等它飞过来再说嘛，你等它航空母舰打过来再说嘛。你为什么要去听那些负面的呢？自己吓自己。你是三岁小孩吗？每天都被人家吓好玩的。那你为什么不来找我？我说我都是挑，我挑我的口袋名单一定是准备好。所谓的准备好，就是说我不会盘中去设飞镖带你去买股票，我都一定有步骤。我说我破例开放，你只要打来，我让你买这一档股票，131个月的新高。我说话算话哈。今天我要做一件事情，你今天打电话进来，你不会有压力的，你只要留下姓名、电话，我们照排序哈。你越早打的，我在明天的开盘就越早通知各位。其中我要带来一档股票，我待会节目上会讲，它非常的神奇，到底有多神奇？你慢慢听我讲完。那或许你会觉得说，老师你，我觉得你挑股真的还蛮有逻辑的。那你有没有听过我讲这一档股票？哪一档股票？你可能都没有印象哈。我当时讲敦南，我已经跟你讲了。我已经跟你讲了，我说我买在突破的起涨点，那这是今天的敦南创新高叫什么？创新高叫什么？为什么又我讲完之后，投信又开始每天又买？你回答我，你回答我。各位，你们应该很少看大陆的节目，对不对？有没有常在大陆往返的？你一定会有看过一个广告。如果你常在看大陆的电视新闻，大陆有一款手机叫 OPPO， 你知道吗？那有一位中国大陆的女星，哦，她就是代言 OPPO 这支手机，她叫杨牧。她有一句广告词，非常的流行，没有人不知道啦。你只要讲这一句出来，人家就知道哦，她是在。行销是 OPPO 的手机，哪一句话？就是这一句话，帮我放大一下，这边这个区块，好，可以，这样就可以了哈。OPPO 手机的代言人叫杨牧，这个女星，她讲的这一句话叫“充电五分钟，通话两小时”。我再讲一遍哈，通电、充电、充电五分钟。五分钟是什么意思？五分钟叫做快速充电，充五分钟。可以讲两小时，谁做的？谁做的？谁是谁？是谁呀？于老师，你怎么都知道？是不是会员朋友买的持股？有扣讯呢？有扣讯呢？有扣讯呢？哦，五倍的哈，不是乱讲的哈。于老师的为人哈，不会说没有会员，或者是说。会员没有买，那我节目上那边讲爽的，不会啦，你放心啦，我不是一款人啦，那你也要来找我，我不敢跟你保证讲我多高度哦，但是我有一份责任，你看我节目，那表示你看得起我，所以在相对的时候，我会请你来，比方说这两档股票是什么？圣诞节，我说圣诞快乐，你会记不？圣诞快乐。这两档股票，很多人当时候看到，都觉得不怎么样。如今一档一档的创新高，昨天它创新高，创短高哈，创短波段的新高。我说建泽有份，你打来我就给你，那你都不要，我也没办法。这一档是昨天，这一档是今天，很不可思议吧？很不可思议吧？那这一档你应该知道啦，我昨天也讲啦，这一档
就是国门独期的。我在讲国门独期，真的啦，我觉得你有没有发现，于老师全市场在讲的股票，每个人都有，可是我讲的股票，你有没有发现我在讲的股票，不见得其他人会有。那这一档股票就是这一档，就是这一档，今天创短高。哎，你们好像对这种股票没有什么兴趣，对不对？你们都要那种很快的、很冲的、很飙的，看了一堆节目或跟你的老师做，你也没有赚到钱，那有什么用啊？快有什么用？你跟着你看老师节目，老师讲得很起劲，那你都没赚到，有用吗？还是像我们这样子，实实在在？我现在是正在跟每一个会员，跟我的全国会员朋友，我不是针对哪一个啊，我是针对每一个客户哎，因为我把每一个客户当作是我自己的什么家人也好，朋友也好，我知道你们的感受，那种探无钱迄款的干嘛就歹，很差劲，或者是节目上我每次讲你都没有，那感觉会好吗？我请问各位，是不是今天玉金光涨停我就要有玉金光？是不是今天月峰涨停我就要有月峰？我还讲月峰这张股票好了，我今天让你知道于老师的看法。月峰我不要讲，我是全市场最早讲的，你们大家都会背的吧？8月26号你去看当时的袋子，那你有没有感觉？我不知道，但是我要告诉各位，就是说你们在挑股票，你看的跟我看的是不同的。我举个例子哈，你各位你参考看看，我也没有别的意思，因为今天有两只股票都是带大量的，都是跳空，向上跳空带大量涨停板，这个我很早就讲了。我8月26号，你可以去看，我哪沿路无一直跟你讲，拢无跟你讲，我随在你，我讲多久了？你可以去看。那我要问各位一件事情，这边帮我放大一下，这边是60块，这边是叫高档还是低档？给我全图好了，谢谢。这19块，这60块，请问这是高还是低？如果在高档形成的一个，再放大一次，这边突然给你一个向上的跳空缺口，好，给我全文。这边高档出现的跳空缺口，请问呢？那又爆大量，那是买吗？一定要追吗？还是这个？这个也是跳空往上带大量，我不知道你的选择啦，我会选这个啦。这个也是今天涨停板的彩金啊，你看有哦？你看有哦？有嘛哈？那请问这个，这边帮我放大一下，这个也是一个叫跳空缺口，是不是带大量？是不是带大量？对嘛？对不对？那低档的向上的跳空缺口还要卖吗？你还要杀低吗？有必要吗？第三季赚7.3，第四季有机会赚1块钱，目前的股价才8块钱，无你去找给我，麻烦你去找给我。第三季赚7.3，第四季赚1块钱，股价才8块钱，无你去找给我。你要懂啊，你要懂于老师的用心啊，你不要每次看到9000多开始兴奋，9200开始要预估9400，9400就要看到9800。那你要知道高档区的位阶，那你去买相对安全的，很轻松啊，做股票就这样子啊，你不用跟人家争啊，不用跟人家抢啊。我当时有没有跟你讲这一档股票叫低档背离？你有印象吗？你有没有印象？我想很久了，你有没有感觉？我说破40块的时候，它叫低档背离，因为破它往上走。好，我先给你看这个位置，为什么当时我敢在这个位置？我们看一下电脑，为什么我敢在破40块的那个位置，我却敢讲？我先让你看台北股市，我唤起一下你的回忆哈，你可以回答我吗？这个位置9400多点，请问这台北股市是高档还是低档？你看得懂吧？好，我再让你看一下当时我挑阳城，你看得懂吗？
你看得懂吗？再看一遍，我指的这个位置的台北股市，你看清楚。如果当时候台北股市在相对的高档区，你去买相对低档的，那不是很爽快吗？不是很爽的吗？你懂我意思吗？那你也可以今天去追啊，随便你啊，你40块，哎，那你也觉得不怎么样。可是你要看到50几、60几，哎，可以买了，可以买了。我没有办法，因为市场啊，市场每个人的看法角度是不一样的。所以我说过，我一定是挑我挑好的股票。我再强调一次哦，今天跟大家做一个有缘，有缘分。有缘分你就拨电话。我准备两只股票。首先我讲一下哈，如果各位你的基本面很强、很扎实，我先考考各位哦。这一档股票，来，这一档股票你有没有听过？昂宝，它是做电源管理 IC 的，对不对？那有没有哪一家公司，它的转投资有昂宝？那也有这一档。定格在电脑的画面哈，同时又有金居，金居是做什么的？它是 PCB 上游的铜箔厂，铜箔厂。那同时又有什么？这一档，同时又有这一档叫鹏程，车用二极体，包括呢美国上市的一家公司叫达尔，这四家公司，它的账面的转投资账面哦，账面的价值。高达100亿，你知道哪一家吗？你知道你就会赚钱啊。当然啦、啊，这些股票上来，你不见得要去买去追啊。您懂我意思吗？你这边没有买，你要去追，你说会上，我也不知道。那这个也一段啊，那你要不要再去追后面一段？我也不知道啊。您懂我的意思吗？还是说你现在开始跟我一样低档布局，那你就会赚钱了，就这么简单。再讲一次，你相信我，那我们就来当一个朋友。你电话拨通，我明天再开盘就告诉你买我刚刚讲的，同时有那四家公司账面价值高达100亿，你要不要拼？我不知道。但是我知道我要买什么，就这么简单。想再多都没有用了，因为有时候股票市场不是台积不是戆人所想的啦。你想做多，你想空想胖，啊，这未做，遐嘛未做，啊，个人要甲你恐吓，啊，你鬼卖肾的好啊！你为什么来股票市场？来股票市场是要寻求机会，寻求什么最适当的时间做最适当的动作。大盘位阶高，你不一定要买位阶高的股票。大盘位阶高，我帮你找位阶低档区的，你买的也放心，买的又多，你怕什么？有什么好怕的？就是这么简单。电话拨通，照时间的排序。我们中场先休息一下，待马上回来。地震了，怎么办？一趴下，二掩护，三稳住，抓住桌角。更多防灾常识，请上台湾抗震网。制胜关键，您需要领先的资讯，精准的分析，大来专业分析团队为您掌握。大来国际投顾，请直播02-2365-9333，02-2365-9333。制胜关键，您需要领先的资讯，精准的分析，大来专业分析团队为您掌握。大来国际投顾，请直播02-2365-9333，02-2365-9333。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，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，让自己沉淀，享受这片刻的宁静。Choose your own life.
鹅牌气密窗。哎，我这次中了很多发票。你怎么知道你中了很多发票？因为我现在用电子发票兑奖，中奖之后他不但会寄到我信箱通知我，而且现在还增加了无实体电子发票特别奖，让我多了很多中奖机会。我发票都还没整理好，你就兑好奖了。但是电子发票中奖了，怎么就会社福团体啊？现在不用这么麻烦，只要消费时告知店家社福团体爱心码，发票就会自动捐给他们哦。请慢用。好，欢迎回到节目现场。继续帮各位追踪持股哈，这两档股票都创新高，这两档股票都有实施库存股哈。我先给各位看一下，我们看一下电脑哈，不知道各位相不相信啊？有时候你们都是要看到事后的结果。当这个位置它实施库存股，两个月前喷上去，哦，你要看到结果你才会相信的，都是这样子。这两档股票都是，拭目以待吧。来帮各位追踪哈，其实先看一下我们的股票好了。我节目上都讲我们操作的哈，我不会去带一些我没有买的股票。那当然这就不用讲了哈，这建准嘛，对不对？143个月新高，创新高。我问你结束了没？那这个创新高叫什么？这是现在目前 OPPO 手机这个。这个女星代言的，杨牧代言的，充电五分钟，通话两小时，你一定有听过这一句话，快速充电。为什么投信每天一直买？你可以慢慢观察哈，于老师的股票绝对够强够扎实，我也不会说给你乱买。那我们今天又买这一档股票，第三次了哈，完全命中。来，你一定听过我讲过这档股票，这是第一次，这是第二次。拍谁？又中，又中什么意思？都丢啊！创新高了，一、二、三，就这么简单。那其实有些股票哈，相对低档区，我今天来讲两只，我快速带一下。如果股价在相对的低，你一定要乱砍吗？不需要啊，因为这很多人来问我的股票啊，傻秘书好不好？直接讲，不怕让你知道。也不怕让你笑啊，老师，你现在讲会不会落惨？没关系，这就是我。还要杀吗？这边你买的那么开心，那么140哎，140被干黄一干啊，基本被抬。啊，这个嘞，同志嘞，为什么画这个？我当时候画你也不相信啊。我当时候画哪一档？这一档吧，是不是杨成？你不爱醒啊？没有关系啊，那我先让你看基本面。其实我看好是这个哈，自动停车，你把我的话记下来哈。因为2018年，中国大陆包括国际的车厂，其实同志他之前那一段飙升，从100多涨到595块，涨什么？倒车雷达 ，TPMS， 对不对？那其实自动停车这个区块，因为以后，请你注意看哦，以后它这个会变成。包括连下一代的休旅车都会变成是标准配备。2019年要出货，我只问你这个问题：2019年要出货，请问要何时下订单？何时？何时？我不是讲水走的水出来呢？您懂我的意思吗？股价在相对低，那就没有什么好怕的啊。现在谁会跟你讲？没有人会跟你讲，每个人都在歌功颂德，每天都在涨停板，今天买这个又涨，这什么都涨。这种相对的都不敢解，那种节目就少看了。你要看我的节目，看我的节目就对了哈。这档股票我说过了哈，去年大亏，亏超过3块以上，亏钱赚钱，越赚越多，越赚越多。还有包含这一档，股本才4亿。我请问各位一件事情哈，股本才4亿的股票，如果第四季他有机会超越1+2+3，再听我讲一遍，股本才4亿的股票，十年之后会成长几趴？这是成长，拍谁？不是成长，已经创131个月的新高。我刚刚讲过了哈，如果你相信我，你想要来体验的，明天开盘过后，你就会接到一通电话，在哪里买？很清楚，我们照时间的排序，把电话拨通。
留下你的姓名，留下你的电话，你来感受一下于老师。你不要说每次盘不好做，没有关系，我破例让你什么来试试看，你就跟我来试就对了。感谢你的收看，明天再见，拜拜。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地震了，怎么办？一，趴下；二，掩护；三，稳住，抓住桌角。更多防灾常识，请上台湾抗震网。制胜关键，您需要领先的资讯，精准的分析，大来专业分析团队为您掌握。大来国际投顾，请直播02-2365-9333，02-2365-9333。制胜关键，您需要领先的资讯，精准的分析，大来专业分析团队为您掌握。大来国际投顾，请直播02-2365-9333，02-2365-9333。台湾就可这一位，台湾好行。妹妹啊，去洗碗喽。